我就问一个问题啦，今天他们比到今天为止，谁下药的？药从哪里来？不知道嘛？这就是我们讲的典型的嘛，用行动的勤劳来遮掩思想的懒惰嘛，对不对？哇，我做很多啊，15、16、17、18，又开会又咨询又一大堆又都是啊，凶手是谁？嗯，不知道，哎，不知道，那谁下药还不知道？那到底有几个学童还不知道？哎。这件事才是核心议题嘛！侯友宜是草包，套句这个刘家昌讲话，侯友宜不只是草包，是里面连草都没有草包，简称于包。侯友宜这么包的人呢，这个人设还没有出来，这一件事，未来侯友宜这名单会更低。第二件事情，这个板桥的胃药案哦，真的还没有水落石出，每多拖一天，对侯友宜来说都是一个扣分。侯友宜今天早上受访，他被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说这个原因是因为我们起步比较慢，好，起步比较慢，所以这个民调会比较低。你把拜托，侯友宜以前民调比较高，好不好？不要讲他有低往上爬。他在这个2023年1月的时候，他民调多少？是33.8，赖清德是35.4，你不是 起步比较慢，你是一起步就跌个狗吃屎，这跟起步慢有什么关系？你是一路侯友宜是一路往下滑33、25、17，他不是说因为我在低点，我起步慢要慢慢加速，对，不是他是一直往下滑，这跟起步慢有什么关系？我要讲的是，讲拢足厉害啦，啊做就无半步啦。那他也跟大家说明，5月15号、16、17也协调司法机关入园搜查，5月18号司法机关就入园啦，然后5月19号行政就调查专案会议就第一次啦，然后这个你看到5月23号跟24号。因为这个东西，我昨天跟静明哥同台过了，静明哥也拿出这个讲，哇，我5月15、16、17、18做一大堆。昨天没有讲那么详细。对，但是我就问一个问题啦，今天他们比到今天为止，谁下药的？药从哪里来？不知道嘛？这就是我们讲的典型的嘛，用行动的勤劳来遮掩思想的懒惰嘛，对不对？哇，我做很多啊，15、16、17、18，又开会又咨询又一大堆，都是啊，凶手是谁？不知道，不知道，那谁下药还不知道？那到底有几个学童还不知道？这件事才是核心议题嘛。我觉得新北市政府这个案子，在我看这么多政治案件里面，算是非常小条的嘛。食安问题、药安问题，我不是说小条，是说对幼儿园很小条。我说对于一个新北市政府或是一个政府来说，要处理这个问题，那个复杂度不是这么不复杂嘛，对不对？我不是说吃药很小，我说不复杂嘛。就是讲，伊拿有新跑行政调查要去调查的话，没有你没有那么难啦。侯友宜，你不是说这个白小燕都去谈判？你不是说以前多厉害？哇高哇高，多抓人心大怎样怎样？咱讲一个就好了。如果他真的是进去就行政调查了，为什么那个所有的对话都可以让他删掉？你进去就要备份了嘛？对啊，没有啊，你不是整理一个懒人包，叫我们念哦，5月15、5月16，靖明哥就真的是很忠诚爱党。对不对？光那个你都没有他留下来，我昨天还跟他小吵架一下，那靖明哥也很认真的念很多。可是这个是为了事情，在这个辩论这个状况，我是就事论事。你说谁下药？这是今天的媒体报道。朝伤害等罪侦办，不会朝违反议事法哦。检卫查获下药证据，待毛发鉴定。这边有提到哦，检方并未查获园方教师下药的证据，但园方删除部分监视器的这个画面，有教保员打幼童的手心、屁股等举动，以此朝伤害、妨害幼童发展等方向来侦办。我觉得你视力不错哎，这个你这个回忆视力算不错啦我其实眼睛小有这个好处啊，好不好？不是，来来，但是我说这个，我先打断你一下，确定的你刚刚讲的那一段啊，你刚刚讲的那一段啊，说什么？我们不朝就比方说幼儿园或是什么的这个方向去做，谁定调的？6月8号，他讲说老师居心叵测。对啊，这是起定共哎呢，起定共有居心叵测的老师，居然对幼童做出这种令人痛心的事情，怎样？立刻，你有查清楚吗？你查清楚了再来讲啊！如果你没有查清楚，你凭什么讲这个话？他有讲过，因为那是高标准，因为当初6月8号的时候，他第一个他会道歉，是为了这个当时的确。
刚刚博维哥讲的没错 ，Thank you 讲的没错。他说为了这个照顾小孩不周，让家长有疑虑不放心，他为这件事情道歉，这本来就是要负起政治责任。对对对，我是说我没有说他道歉是错的，我要说的是你怎么会讲幼儿老师居心叵测？如果你已经查出来，你讲，那我们觉得 OK。你没有查出来，你已经路人于罪，你已经未审先判了、欸。好，你们现在说路人于罪未审先判，但没有什么动作的时候又说，你看你在那边行政怠惰，然后掩护，然后是不是有通风报？是啦，怎么讲啦？那当时他不是出一张嘴，他当时说过，当初只有一个班有三个人验出苯巴比妥，所以呢，他后来把其他两个班也验出来。这种状况下，他主动六月八号撤销幼儿园的这个立照。我跟你讲了哈，对，六月八号他是撤销立案没有错。那你想想看呐、啊，十五号开始启动，十八号那个检调去搜索。六月五号才去做药检，我那弄怎样好？我们现在被这个药事的尝试，还有代谢的东西，三到五天差不多就代谢光光了。你差不多要代谢光了才去做检测，结果检测出来竟然还有残留值、欸、但我跟你讲，五月二十四号的时候，他们就协调司法机关进行私幼的全员检验，没有获得同意哦。这边他们也有提到哦，当时就要求全员，那司法机关说进行这样的，没有获得同意。好，到了这个六月的时候，你看到五月的时候，他这个五月六月。确认五十五位幼儿和家长检验意愿，共十六位同意裁检。六月四号的时候，这中间他们一直在联系，包括行政调查专会开了好几次，一直在联络。你也要尊重家长的意愿。啊，进前无爱检验是啥物人无爱？我可以补充一下，我实在听不进来对。嗯，这个要不要裁检？为什么要司法同意？对啊，我只要家长同意，家长赶快全面裁检，全员的裁检本来就是司法的这个争诉权、啊。我更了，你少了这一套了。我跟你讲，这个部分只要家长同意，哪个家长会说，哎、欸，这个司法哈说不同意，我就不裁检。没有，司法会去阻挡，说我要带我小孩去验，看看有没有被毒害吗？鬼扯到这种地步嘛？你只要家长同意，当然可以去裁检啦、啊。你第一时间就是我发给家长同意书，哎，我这个我们大家都质疑说可能会有这个药检的这个喂药的部分，所以赶快裁检。每个家长隔天赶快，最好越快越好。所以博文，所以他二十五号，你不要二十五号不是讲说联系家长裁检需求了吗？那为什么要司法？你刚刚讲为什么要司法机关同意？司法本来就在侦办这个案件，你也当过议员，你也知道，你也采访过新闻。你不要鬼扯，我跟大家讲，你也知道说这个本来就是你这个拿给我，我跟大家讲了。我跟大家讲，不要在那边鬼扯。我跟你讲，我帮你拿好。不用，谢谢。静平哦，也是一个认真的议员。我们虽然经常，我绝对相信他的本质绝对是好意，但是有各自政党立场。但是我现在撇开政治立场，我跟大家讲啊，这件事情如果哈发生在民进党执政的县市，假设我们民进党执政县市哈真的这么王八蛋，我告诉你，我骂的比国民党还凶啊！这真的太令人发指。我这样讲，它里面这个一二三四哦，我跟大家说了，这个就是如果遇到重大儿虐事件，司法早期介入机制的 SOP 啦，你知道意思？他就是把那个 SOP 填进去而已，对，就套进去而已啊。可是他有没有做到？有没有做到是另外一回事。但是我有套进去哦。好，为什么我敢这样质疑他？根本是鬼扯嘛！你想想看，来，教育局当日立即到园稽查，启动行政调查，就是这。我告诉大家，他说五月十五号就启动行政调查了。五月十五号，今天几号？今天几号？还是六月十四号？今天六月十四号啊！如果呢，五月十五号就启动行政调查，请问行政调查在哪里？行政调查不是机密哦，行政调查是议员要就要给的哦。我请问你有没有给？他妈鬼扯嘛！你行政调查在哪里？你有启动吗？你有启动吗？所以这个就是把 SOP 列进去的，你知道吗？一二三四点列进去，但是有没有做到？有没有做到？另外一回事啊！我真的话，昨天议会开专案报告，议会专案报告有看到行政调查没有啊？所以我跟大家讲啊，实在是不要再骗人。我坦白说了，我看到包括刘美芳议员啊，我也觉得我很同情啊。我坦白讲，重点是你要想想看背后侯友宜施加多大的政治压力给这些议员啊。你想想看哦，之前说盖个学校的那个操场还是什么的，说议员要跟这个市长下跪，好说感恩市长，这是什么态度？我不会去怪这个议员，因为议员本来就想争取，但是问题是你争取一项私人建设，到最后要跪下来跟这个市长说感恩哦，感恩哦。然后呢？这就是我们以前在看那种清朝片、明朝片的皇恩浩荡啊，对不？所以我请问大家啦，行政调查报告拿出来，都不要再鬼扯其他的。侯友宜，请问你到目前为止惩处了谁？我跟大家讲，这个案子其实跟我现在在看这个案子，我内心充满感慨。这个跟恩恩案
一模一样，都是如此。没错，恩案的行政调查报告，请问现在出来了吗？没有，一样就是推给司法检调，然后呢，弄一幕那个大戏，说哦，我们这个过程中其实我们都已经有圆满的处理 SOP 都做到了。一模一样的东西，但是这次哦，你想要这样鬼混过关，恐怕困难了。来，我们进入到比较是政治效应的部分哈。我先请教郑浩，是这样，因为今天这一份民调了哈，林传媒的民调，它的做法是比较特别的，因为它是用网络族群，然后他给你之后，你再反馈给他们，所以收回来的这个民意调查的问卷，对不对？好，我们先看哈，他所做的是总统选举，那你倾向支持谁？哈，你看到赖清德39.19%。柯文哲19.67%，郭台铭25.88%。如果是有郭台铭的话，然后再来看，另外这一份是做柯文哲的，赖清德是37.76%，柯文哲31.29%，侯友宜21.87%。看到一个什么样的重点了没有？侯大市长，国民党百年老店，看起来好像被得嘞哈，来你怎么看？对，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讲，侯友宜现在稳坐老三了哈，稳坐老三为什么？因为今天已经开始有四份民调，侯友宜都是第三名，前面两份是《每日电子报》民调，《每日电子报》做出来侯友宜18%，侯友宜的阵营气扑扑说假民调、侧翼民调，《每日电子报》短时间内又在做第二份，侯友宜第三名，对不对？那观察，但也差不多一个多礼拜没有任何民调新出来了，所以我们很期待今天一次有两份。民调，林传媒民调跟关键调查的民调，侯友宜都第三名啊。第一件事情，在林传媒的民调里面哦，赖清德37.6%，侯友宜21.87%，柯文哲31.29%，柯文哲蛮高的，这我等下来解释。可确定的事情是侯友宜第三名。另外一件事，民调是关键调查的民调，关键调查的民调，赖清德31.2%。柯文哲21.5%，侯友宜17.9%，侯友宜第三名。所以现在呢，其实已经有四份民调让侯友宜确定稳居老四啊、哦，这第一老三老 三、哦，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哦，林传媒的民调状况是这样子，他的整个调查方式是找了12,030份全台湾年满20岁以上的网络人口做网络的调查，当然一般调查跟一般人不太一样，所以柯文哲在这边哦，看起来民调会稍微高一点，因为会用网络的人啊，对，比较是年轻人。对，因为柯文哲目前在年轻人这边是民调比较高，这是事实。所以说柯文哲这边比较高是没有错。可问题是哦，怎么看侯友宜就是在20%的上下，所以没有误差，没有偏误。侯友宜目前就是20%的支持度，已经是侯友宜的天花板这一件。另外一件事情，他调查时间哦，以这个林传媒来说是6月6号到6月10号，这个关键调查呢是6月6号到6月9号，很多事情被漏掉，什么意思呢？侯友宜呢在6月8号的时候去政大去演讲，6月8号演讲的时候荒腔走板，后在6月9号、6月10号不断的发酵，直到现在大家都还在讨论侯友宜的政党的荒腔走板，所以第一个。侯友宜是草包，套句这个刘家昌讲话，侯友宜不只是草包，是里面连草都没有，草包，简称于包。侯友宜这么包的人呢，这个人设还没有出来，这一件事，未来侯友宜这名单会更低。第二件事情，这个板桥的胃药案哦，真的还没有水落石出，每多拖一天，对侯友宜来说都是一个扣分。不知道主持人可以帮我找一下刚刚那个这个负的那个检验单的这部分，因为现在国民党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都在帮侯友宜硬凹嘛。这个我看半天，他就不是负嘛，你把拜头64括号一个，这叫 dash 好吗？你把拜头dash 是划掉，负在数字的前面。嘉宾这我认识你这么多年，你也台大的。负在前面好不好？负会写在前面，-64叫 dash， 所以参考局限它也 dash 在科学上就是没这件事，懂吗？懂吗？这叫没有，哎，没几块，它就叫 dash 跟负都搞不清楚，这個、东西就是你越凹，大家比较越低嘛，对不对？你越凹比较越低的话，那你侯友宜会越惨，所以这不是侯友宜的低点哦。我在讲关键调查的报道是6月到6月9号，林传媒是6月6号到6月10号，这些天呢，尤其是这个礼拜一开始，侯友宜的荒腔走板事情，包含了找后用校长当人墙，包含了家长见面会2次都不给一般的民意代表、律师还有我们理事长进去，包含了他在市议会的专案报告要去不去，包含了他在市议会的专案报告。不让民进党的议员被质询，包含了
专案报告报告完之后，真相没有水落石出，药是谁下的，药到底源头是什么，没有人知道。所以这些事情侯友宜都在流血，都在失血。所以对于整个侯友宜来说，今天林传媒的民调已经讲了，关键调查的民调已经讲了，侯友宜就是第三名，对不对？所以对侯友宜来说，不要再凹，你好好去面对你今天的状况。那我更不能接受的是侯友宜今天早上受访，他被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他说这个原因是因为我们起步比较慢，好，起步比较慢，所以这个民调会比较低。你把拜托，侯友宜以前民调比较高，好不好？不要讲他有低往上爬，他在这个2023年1月的时候，他民调多少？是33.8，赖清德是35.4，你不是起步比较慢，你是一起步就跌个狗吃屎，这跟起步慢有什么关系？你是一路侯友宜是一路往下滑，33、25、17，他不是说因为我在低点，我起步慢要慢慢加速，对，不是他是一直往下滑，这跟起步慢有什么关系？不过肯认错也是好事啊。那现在最大侯友宜的问题就是说，国民党已经看不下去。你看侯友宜现在所有的压力，很多时候都不是绿营的在骂的哦。对不对？我现在观察到整个蓝营的人还支持侯友宜，就晋平哥了，好，忠贞爱党，唯一一个，几乎所有蓝营民意代表来上节目，都是全线防线崩溃，都说啊，侯友宜你这个积极一点啊，你要努力一点啊。叶元之，对啊，林金杰、林涛，对，萧敬言，对不对？都是好朋友嘛，对不对？不是骂的比我还凶，都骂的比你还，不是骂的比我还凶，骂的比我还凶。所以说，这次侯友宜最大问题是。连蓝营的人都觉得侯友宜盯不住了嘛，所以这个选战呢，能不能选下去，我坦白讲很困难。那我最近一直在呼吁嘛，我这边有退选稿可以借侯友宜用嘛，对不对？那现在我是大师兄嘛，对不对？林非凡是二师兄，侯友宜退选变小师弟，不要啦，不要，让他继续选，对吧？你看现在民进党或是我们这种支持的都对侯友宜都很呵护嘛。可是正好我想补充一下，可是我相信侯友宜讲的起步比较慢呢，起步比较慢，因为我从这个板桥未读案我就看到他起步慢，他是未读。慢起步慢，但他做什么事情都起步慢呐、啊，所以你要相信他，他就是起步慢、啊。他退选目前起步也慢了点，希望加快速度，好吧，加快速度。